疮虱酿成的虫虫危机已经延烧到亚洲，就怕国际旅游盛行下，疮虱跟着行李旅客来到台湾，达人也亲自教学该怎么防。行李的行李箱里面有衣服，那这些东西包含你身上穿的都应该脱下来拿去洗，洗的话就没问题，那自己洗个澡。那行李可以拿去曝晒，然后用杀虫剂晒太阳，它基本上不耐热，它会跑出来。行李箱消毒之后再曝晒，没换衣服别乱做，衣物也要尽快清洗。另外也别把衣物放在公共用具上。但这床虱其实早在台湾流行过，经过55年以前啊，臭虫在台湾是蛮普遍的 ，DDT 啊 ，BHC 这一类，对付它还蛮有效的，还好它没有传染什么病。所谓的床虱也是臭虫，身长可以到6厘米，生命周长约2到10个月。被叮咬后会整排发红发痒，小数可能导致皮肤红肿得就医，但要检查家中有没有床虱踪迹，可以从这边下手。毛床有些床缝，那它会躲在旁边，等你入睡以后，它就出来叮咬。或者是沙发躺椅躺在那边，然后毛茸茸的沙发，它躲在沙发的间隙角落，卧室的一些床头柜啊，哦，这个，甚至插座孔，那边都是温暖的地方，都会躲这个东西。床虱行踪相对好掌握，虽然目前没有造成其他疾病，但瘙痒难耐也很痛苦，只能先做好日常清洁，杜绝臭虫危机。白树江、杨成伟台北从报道。民生八方式尽在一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